这一面在锅里就得一个小时多一点，这一面是连烤带蒸。这个现在卖多少钱一斤呢？3.2块。3.2块。嗯，5、6年没涨了，就今年涨了2块。搁这儿20块钱呢。大饼得做了35年左右了，然后我爸从17岁就开始做，一直以前还麻烦，以前是和面到蒸饼全部是手工，现在还好一点，有这个和面机和面，代替了一部分这个手工。那个时候太少了，那个时候一天大概就是10几个吧。现在，现在呢？现在平均一天70个左右，逢年过节的时候大概能做200个左右。大概一个能卖多少钱？整个？整个的话，现在是37块钱一个。看这个都是纯手工的，一点一点的弄。对。那这个挺费时间的吧？一个饼2个小时。一个饼2个小时。对。这个饼有一个饼有多重啊？12斤。12斤。要这个东西，就是回家用破壁机打碎了冲水喝，这个东西养胃，对胃非常好。就是专门来家里边找这个。对，因为咱这个饼里边任何添加剂都没有，只有面和老面。过去蒸馒头那个老面，还有水线。吃了怎么样？挺好吃，愿你为命是。啊，你们这比较有名了。哎，是的，我练回来没？看你这都是老客户，对，你不会来他家里吧？是的，是的。我们这个大饼主要是针对我们这个临沂这一块，这个其他地方没有。我们这个大饼平常包括我们本地的牛肉汤馆啊、羊肉汤馆啊，都是使用了我们家的大饼，因为它这个饼需要一个过程，每个饼需要2个小时，一天的话两个人的量也就是在80个左右，做多少卖多少。我这个料好，你们俺们得给我改一下，我月亮和历史聊着给那个。